这是咱们做的第一个情人节。啊，这动作我给你模仿一下，来听一下。把前面的好运气都攒起来，换了一个好运。我很开心。我们分2句吧，我一句你一句啊。好，我们就是有一句高级一点的。对，我在那个是2句过了，下一段。这怎么回事？加私人恩怨的这个，多来几句。就是第一句是在宇宙中心呼唤爱，然后第2句是有点味道，有点味道，期待一下，有点味道。祝福，这还挺好奇的啊。来，快，下一对，来了吗？亲个，好。你来，我喊个3、2、1哈，3、2、1。命口，传过来。好，这是他的招牌动作。公主，我来呢。你今天穿的真好看。应该手。好吃，好吃。别吃了。不行，好运做的能不能不吃？你想象过你的婚礼会怎么样？世界各地能见证爱情这种感觉。我的甜品台我都找好了。我以为你新郎都找好了，你都找好了。Hello， 王娜啊，张老师呀，这甜的呀，真的是。哎呀，这是你的新造型对。啦啦队的造型。哇，太阳出来了。哇，好好看呀！这真好看。好美啊！哇，这是你来带我看的是吗？啊，天哪！喂，打到我。那天看的有这好吗？比这个美。一个敢问，一个敢答。哎呀，他就坐后边了。那都不好意思呀。你哪有不好意思？那多冒昧呀。还是大齐选的好。哎呀，这小酸话递的。好吧，其实我是有点吃醋。我这次跟曾老师出去住了一下，曾老师也是行为的幽默细胞。曾老师真的很有意思。曾老师也说你特好，说齐哥人特好。我说齐哥本来就人特好，人就还行。双向奔赴了呗，你俩。我愿意接受，但我不知道我真的能不能接受。我跟你说过一个善意的谎言，还好吧？其实往上走。我敲我脑袋。行，我给你扶着，没事，来，你来。哦，真。公主，我来呢。你今天穿的真好看。现在就是我想给大家煎个鸡蛋。我来为您。还没开火。好，我先把这个油放上。是不是给它翻面啊？哎呦，来了啊！别求离远点。哎，好了。你吃煎蛋一般放酱油吗？放点。对，我也放一点生抽。对。哎呦，起来啦！你就等着享福吧你。哇，太好了！
我来一个运动员餐。行。哎，对对对，希望你今天有好状态。哎，我就想问你们这种比赛之前，前一晚会紧张吗？会，真会紧张，会紧张还是会兴奋？又紧张又兴奋，会睡不着。对，就会睡不着。你不是杨老师起来了吗？没呢，应该。给他叫起来，对，给他叫起来，让他补觉吧。好，行。呼吸阵阵的快乐。我去拿几个新的啊。这个就只能这样煎，因为我们又忘记放纸了。没事，有点烫啊，有点烫。收了吧，应该收到。好吃，好吃，好吃。我尝尝。你尝尝。没熟。熟是熟了。坏。也没有坏，就是都好吃。好吃，单纯的好吃，好吃。我尝尝。哪个呀？没熟。小笼包品鉴专家。别吃了。不行，好运做的根本不是。我在车里。那个是不是很大？我们能看着你吗？肯定能看到，他在场边儿。我今天带着伞。好，他场上我被飞铲了，有没有冲上来？我好激动，我好激动啊！因为我觉得这种体育类的东西好，现场上肯定特别燃，就特别兴奋。你们想吃泡面吗？我去给拿几袋泡面过来。或者你俩吃，我先回学校了。拜拜拜拜，下午见。拜拜。你小时候想象过吗？你未来的职业是什么？就是我想，就是那种类似于白领那种感觉，就是每天穿那种职业套装，然后能嘎噔嘎噔穿高跟鞋上班那种。但我觉得不会，我觉得就是现实生活中的白领都，就我看电视剧看的。对，我小时候梦想老朴实了，小时候梦想是当那个公交车售票员，每天可以坐车还能收钱。又不进你自己兜里。那时候谁知道呀？就看到人家在那收钱。那你们是每天坐办公室吗？还是需要跑啊？也需要出去跑，出去调研。就是你想问你的婚礼会什么都是，各种草。我更喜欢在大自然里面。大自然，有那种草坪婚礼，或者旅行婚礼，我觉得也很好，就是世界各地能见证爱情。我的甜品台我都找好了。我以为你新郎都找好了，你都找好了。我们走吗？冷吗？外头？你要不要带个外套？你带一件呗。你那俩外套我都给叠在那儿。你拿一件，你拿一个，我拿一个。我穿这黑的吧。肘子，脏青，喝水吗？你带水杯了吗？一会儿灌去。他送个虫子。这里边有虫子了就。
他们人呢？不知道。咱们贴331吧，331。往那边走。Hello， 往那儿啊，张老师呀，这甜的呀，喷了那是。哎呀，这是你的新造型，对。啦啦队的造型。哎，Hello。我今天女团吗？太女了。出道，原地出道。咱们4个组个女团出道吧。哎，也不是不行啊。对，我们总是会把曾老师算上。我保镖，我这。总是小公主。一起打着我。哎 ，Hello， 帅也好。哇！我做。哇，太阳出来了！哇，好好看呀！这真好看。好美啊！哇！哇，出太阳啦！哇！这是你来带我看的是吗？啊！天哪！喂，打到我了。而且他们挨得好近哦。安琪，那天看的有谁好吗？比这个美。一个敢问，一个敢答。大吉之前也带好运看了那个夕阳，但是你看现在，人不一样了。踢得真好。哎，抢！哇，好，太阳照在豪哥的脸上，好帅呀！哎，别动！哦，有人！好强！哇，哎，这个还蛮帅的。足球运动员就是这种阳光一照的逆光。受不了你自己是吧？我们做这个吧。行。哇，尴尬了。你跟我们俩吧。我跟你们俩。他们每次在选车的时候都很尴尬，很尴尬。你跟我一起，我们做这个。好吧。那咱仨呗，咱仨。哥们儿，哥仨好。哎呀，他就坐后边了。那多不好意思呀。你哪有不好意思？那多冒昧呀。来，尚姐。哎，你先，哎，没有，我先。哎呀，没有。哎呦，这回去得多久呀？1小时吧。怎么感觉今天下午那个球踢得这么快呀？你看得开心呀，因为你看的。可能我光看夕阳了，我就没好好看。但你，哎，我真还是觉得这夕阳有种莫名的那个。还是大齐选的好。哎呀，这小酸花地的。好吧，其实我是有一点吃醋。啊，很好，就是说出来。好吧，其实我是有一点吃醋。我今天买了2卷箱子，但我没买到大齐那个方的，他那个真的挺难买的，他还挺用心的。哦。我这次跟曾老师出去住了一下，也
是行为的幽默细胞。曾老师真的很有意思。郑老师也说你特好，说齐哥人特好。我说齐哥本来就人特好，人处还行。双向奔赴了呗，你俩。他们就是互相欣赏，彼此尊重。对。就是在他跟陆克的身上，让我明显感到了，就是那种极度细腻跟像我这种极度不细腻的人就形成对比。以前我觉得我说我也不粗糙，就是可能没那么细腻，就一对比感觉我太粗糙了。啊，你已经很优秀了，你还想怎样？我黑了2个度，往里照镜子，发现跟我现在不一样了，长得。那男生黑点也正常。真的假的？真的。就戴着就跟发卡一样，挡着头，没事儿。我有人说我做的。我也想戴。给你。给我戴。挺潮的。还有什么变化？我好想看看。那出去溜达，对。可以。歇会儿。你会因为啥事？就是觉得没有那么多值得生气的事情。但是我觉得有些时候我接受善意的谎言，我愿意接受，但我不知道我真的能不能接受。其实我跟你说过一个善意的谎言，还好吧。其实我是彭于晏。往上走。你我多冒昧。你会是那种就玩起来就不顾别人的那种人吗？我觉得我是。但我怕呢，是因为在这里就本身好好的，完了把你忘了的感觉，就经历过这种。一个正常情况下，可能你跟别人接触了2、3天，就很难会那么快的就熟络起来。然后跟大家在小屋里聊，就基本上2、3天之后就会比较熟络了。然后那个状态，就可能我觉得会跟生活里小屋之外其实会有一点差别。然后包括在小屋里面可能做事的风格，包括方式上，可能跟现实里会是有一点出入的，但是不是特别大。你现在怎么看异性朋友？你觉得男女有纯洁的友谊吗？这个很难说。我之前我觉得有，后来我觉得没有，现在我又觉得也有。我感觉就是一定是有一方对一方是有好感的，才会让另一方感觉到关系舒适。但这个很容易变味儿，我觉得。你觉得呢？我之前觉得没有，我之前就觉得说男女那种异性之间的友谊，可能就是一个打死不说，另外一个打死就在那装傻。但后来我发现，它可能不一定是跟好感有关，但可能更多是跟性格有关，或者是跟2个人的这种气场有关。就有的人他就是觉得，就比如说我跟别人接触，觉得就是跟你气场比较合，然后就是能跟你当朋友的，那就是可以做成朋友，那就可能不管他是同性还是异性。我其实可能为了规避这些事情，我上一段就是，为了规避这些事情，我其实也很不好，我就是断掉了跟很多朋友的联系，包括一些同性朋友都断掉了，所以我觉得这样特别不好，千万不要向我学习。其实对方也没有要求我让我断掉，但是你是自己自发的。对，我必然时间也减少了跟朋友们在一起相处的时间，然后就损失了一些朋友，
所以我很抱歉这件事，而且其实我这次就成长了，下次不这样。我想喝那个。太凉了，明天喝吧。哦哟，好甜哦，磕到了。不是，瞎闹，瞎闹。拜，我走。瞎闹是最经典。去健身房。哇，我太喜欢泡泡啦！玩会儿，拿着去玩吧。你告诉我怎么弄，我都没整过。我们学校有好多健身房。你看那白板桌。上拖下来是不是有点太不好，太无足求学的？挺好。你告诉我怎么举，有什么方法？对，我先自己感受一下哈，我才敢教，反正我不敢教。我拿这个是。你别砸了自己脚。我拿这个。拿这个。来啊，看给它举过头顶。举过头顶。这样，你看我的手，这种交叉的。这样。哦，这样。对了。然后弯手，然后弯手臂。这个有点磕着这个。你别动啊，你先坐。我给你调一下。打开。哎呦，调脑袋。然后这样，对，然后往下放。这太沉了。沉了，那换个轻。哎呦，不行，这太沉了。对。这后边显得我很弱，这是2.5是3。我当时说我是2.5怎么成了呀？那算了，那我拿这2.5吧。不，我给你找个电梯。你要不取你拖鞋？你手打开一点，对，别碰好，往上弯，对，然后抬。弯下去不要使劲。要一直保持，对，然后再来一个。我来一局。7.5是吗？然后说，你别做，怕你砸着你。我试试。拿不起来。我抽脑袋。行，我给你扶着。哦，尾灯拉，往后拉靠，对。我后悔我们大学那么好的健身房我都没去过。你中戏健身房很好吗？很好啊，我们还有游泳馆，还有那个羽毛球馆，真的巨大，整个一栋楼全是铁。你没去过？羽毛球都去过，但是健身房从来没看过男人打球？没有啊？不感兴趣。不感兴趣？不是男生打篮球。你看我投篮。我很无语，对你。来出杆啊！先收紧肩胛骨，肩胛骨往后收。对，然后肩下沉。哇，你有天赋啊！来，1、2、3。这是我自个儿弹的吗？对。我居然。好。你干嘛了？他这个手都全是泡沫，全都是泡沫。穿。我去玩去了。你们俩需要氛围感吗？来，给你们俩整点儿。来。哎呀，这个画面。这个
泡泡是真是好玩。These nights are long, you've lost the will to fight. Is anybody out there? Can you lead me to the light? Is anybody out there? Tell me it'll all be alright. 真真。你看他吹那个泡都越吹越远。哇塞，看我。 Is anybody out there? Can you lead me to the light? 啊！干嘛？我真的受不了大齐这样子。他陪他玩，然后他只能坐在那边看着他们这样一起玩。那你再吹一下。有人欢喜，有人悲。